八号显然和九号一样很难做成预言家，对吧？九号非常完整的说了自己查了谁要干嘛，然后就结束了，就不带一些局外的东西。我觉得九号对比二号玩家来看，二号好歹还说出了他为什么要验十，以及跟十号之间的关系，对吧？那么二号是比九号更像，那么八号呢？其实说的还没九号像，所以八九两张牌在我来看就尤其是九号这张牌，明显就不是张预言家嘛。他这还能做成预言家吗？那么狼队有人起跳，我觉得八九，如果说九号报队查杀的话，那么也只有七号会起跳，知道了吧？七号如果起跳的话，有可能七八是双狼，因为我觉得九可能是张假身份的牌。
如果说七号不起跳，那么有可能八号也是一张好人，九号报错了成分，对吧？所以七号起不起跳至关重要。七号不起跳，我可能认七八都是好人，九号可能是张炸身份的牌。那么上井的狼是谁？我觉得我自己不是张狼，二号是预言家，三号、四号，四号的发言有一点点怪怪的。你觉得九不退水占九，九退水占二，你是怎么认为九的身份比二高的？这是我觉得四号视角中我看不太明白的一点。四号可以下轮告诉我，对吧？我觉得从二号视角，二号预言家视角非常好，他验了十是张好人，那十这一票一定要上两二。他接下来验我五，我五也是张好人，那我觉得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就后面就没有了，就不需要了，对吧？那我的视角井下狼一定是不少的，好吧？那我很好奇，如果是四狼不上井的话，那么这个板子就只有一张十，一二三六在井下，是这样吗？我觉得不太像，七有可能会起跳的，好不好？这个局我觉得四号再交代一下这件事情怎么回事。三号的发言，我觉得三号有可能是张身份牌啊，我觉得三号是张飞狼继承的牌。那么就简单聊，就这样了。九号我觉得八九为什么还不退水呢？你们两个。啊，八号不退水是因为九号查杀打的不能退水，对吧？那你九号总可以退吧？我觉得九你明显没要好，你可以退一个水，好吧？哎，如果说九最后不退水，那九是一匹狼，对吧？那这个事情也蛮尴尬的。要么八九双狼，狼查杀狼，井下再出一个狼，八号退了，九号你可以考虑一下，对吧？那已经做不成狼查杀狼了，我觉得没必要八号刚到现在吧。所以我觉得如果九号不退，那我可能会认九号是一个狼。然后再听一下七号，七号的话有可能作为九号的补位狼牌，也有可能他就是一个上上井说说话的人，是吧？那不管怎么样，一二三中，一二三六中，我觉得至少有两狼，我觉得至少有两狼，好吧？再听一发言，就这样。嗯，为了不配合你的导演，我准备上井也是做发言，就是为了不投票，不想背锅，退水时间。井上九二九四五，井下玩家六投票，三二一，两票二，一票九，一票九，两票二。阴价手啊，二发啊，不是二发一，上帝什么？上帝，我来平安夜，平安夜又暴露你了，对不对？谁发言？小胖子，平安夜。刚刚一直在办事，忙到半夜，所以才过来。其实我想经过的，结果想播一会儿吧，就进来了。这里场外的就不说了，他挂掉就让我觉得他伤大了，是吧？所以说，而且他发言过于简短，所以说我觉得作为一张预言家牌可能不够饱满，且他是发了井上八号牌一张查杀，我觉得他，所以说我觉得就根据我的挂上，我写是觉得他是张淡牌，是张井上炸身份的牌，现在不选择退出，那这个发言二号最起码比九号饱满，对吧？我这个盘逻辑不能被挂上所迷惑。老是跟着挂掉牌，那有可能你越叫我先做的发言，我有什么好谈的，对吧？这张啊，现在二号知道的票挺多，二号觉得井上占面这个二号，消防什么的还需要去时间，对，新的板子啊，这个四的发言是我的复杂的版本，差不多吧，好吧？所以说我今天后手的发言，我得把这张好人牌，好吧，过了。最后刚才你和二手尴尬。因为我本来认为八是个狼，我先其实不想跟五表血，但是我先得说一下为什么井上我会发这个言，因为这个八查杀我四，九是查杀八，作为一张不是身份的牌，我是不是心里面肯定是站这个九的边，对吗？因为九查杀了一个查杀我的人，所以我觉得九的身份比二高。我说了九不退水，我站九的边，但是我没想到最后是你们两个刚在一起，好吗？二，因为我跟他当过狼队友，我觉得他悍跳也是个样子，也会很饱满，对吗？我真的很不想站你边，我真的很不想承认你是预言家，你知道吗？那应该是九悍跳了吧？这个板子我觉得五号分析的对，好吗？那八能放一下，八稍微能放一下，这个板子没混子吧？没有对吧？
那井上，我觉得，但是我觉得井上这个七其实脱不开身份的，好吗？七九两张牌不好，我只是这样打。如果二十个预言家的情况下，那我要打一这个位置，好吗？我觉得一的面相也像一张狼牌，十二的发言还可以，三的发言还可以，五的发言还可以。打为什么？这个一是个狼坑位，好吗？我是一张好人牌，十一是张金水牌，十一的话，十一的话表水。这边我就不打了，听我发言吧。这一轮我应该会出血，好吗？这样这边软战边行，过了。那我觉得这个六号肯定螺旋起飞，原地爆炸，对吧？就你这一票能投给九的，那你是什么原因呢？你先发言。我先说一下啊，我是日中，这个有一次次到过狼坑位的，这个八认下来了，好人牌，好吧？预言家铁认你好人牌，十号我先出来听。这个四啊，你在跟我聊点什么啊？我觉得这个九号这力度大，但是这个二号，我跟他打狼队友的时候，这个二号也是这样的悍跳。那你什么意思？那你要么就把我打死。你就打冲锋，你就说我二号是匹狼，我悍跳了，九号力度那么大，那二号都这个状态，那我悍跳了，对不对？那你把我打死，你既不把我打死，你又要软战面，我又要暴攻，又要冲锋，那你还要打一下这个一，一句话没发言，怎么打他是狼坑位？你告诉我，那一也暂时先保下来，但是身份不定义，好吧？我先去摸这个五，如果是查杀的话，我就把警徽飞给十，如果五是金水，警徽就飞给五。然后再摸四，好吧，四是查杀，如果那一轮死掉了的话，就是如果我能去摸到四的那个轮次，那我一定能摸到五的这个轮次了，对不对？这轮出九，晚上摸五，五是查杀，警徽给十，摸到四，四是金水，警徽给四，好吧，摸到四是查杀，那警徽还是给十，总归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好吧，就这样。然后还有这个五打了这个六，那我觉得。其实这个票型没什么，我吃了两票，你四还要强调说我吃到了大票型，那我想知道我哪里吃到大的，总共三个人上票，我吃了两票一票，那我还能吃到一点五票吗？那你这个逻辑点是不对的哈。然后我心目中的狼坑位啊，九号悍跳狼不退水的，你四号刚在井上，你五号也刚在井上。挨个摸嘛，八号认下来好人牌，十号我的金水牌过了，今天晚上出九，晚上摸五。我觉得你太大意了，就你这些东西在验完我是好人之后都自己就听我的就行了。就说第一点，四号的发言是有道理的，因为人家发了他的查杀，所以四号的视角是基于这样的视角才发出言。我听到四号解释了，首先六号这张牌肯定原地爆炸了，这你怎么能像一九呢？你是你无救的九，那我就跟你说这件事情，对吧？就所以六号玩家其实预言家可以确实可以离场，因为他只要验我就行。六号玩家你怎么能验清？你怎么能搞明白九是个好人呢？在我的视角看，九和八很有可能是两个狼，对吧？那八号玩家到底怎么样？因为他到最后退水的，而且七号没有看到，那个井上狼在哪里？只有一个九跳，那是不是这个道理呢？所以有一种情况，九发言这一轮非常正啊，二号是皮狼，那我也不太相信这件事情。所以关键是听八号的发言，对不对？八号发言如果很差，也是个狼。那么这个局就是八九互作身份。所以我们的预言家有三点大意：第一，他怎么放了这个，他怎么去打四；第二，他怎么去放这个八；第三，他认为一这个身份也放掉了。这四号说的是有道理的，一号是一个狼坑，原因是六号投票投给了这个九，六九两狼，对吧？那么如果八号、七号是一个好人，那么外置位这张九号是狼，六号是狼，八号如果是狼杀狼就六八九，如果八号是好人，这么就六九。如果是六九的话，外就是十十一，十是个金水，十一有可能是倒钩的，一跟十二里面还有一狼，这是建立在三号是一张好人身份情况下，对不对？是这样一个板子呢，你怎么能就把一直接放？那你打死十二嘛？二号是预言家的视角，是不是打死十二？四狼是谁？十二一票，九一票，六一票，三狼，还有最后一狼，他验了我是好人之后，还有一狼是谁？四这个玩家发言是有底气的，因为是人家发他查杀的，那最后一狼位置在哪呢？不是十一就是八嘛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那你跟我说九号这么烂，如此之烂的一个发言，起来说查杀八号，我是预言家，接下去要验谁过？哎，那你跟我说他在打什么呢？那他还不推了呢？反正验出来是一个十号金水嘛，是不是道理？所以我觉得狼坑有两个一定进，六跟十啊，不是六跟九一定进，六跟九进去之后剩余两狼，我觉得十一有可能是倒钩。如果我是预言家，我就直接摸他，当然摸我没问题了，因为十一张牌我一定会盘，看他能不能跳出东西。
这个板子跳枪没有人相信的。你们的板子跳枪是狼枪吧？啊，对对。哦，你们玩的是决斗骑士，决斗骑士对吧？嗯。啊，人家是枪跟狼枪，这样狼枪不翻牌，没关系。所以我的方案给的很清楚了，六和九两个人标记，外置位听八发言，八要是个狼，八进狼坑，外置位就是打到，极有可能十一打到勾，因为九发言实在太差了，对不对？如果八是一张狼，我觉得大概率就十一；如果八是一个好人，大概率是十一跟十二一里面出一张倒钩，对吧？这是建立在我旁边的四号是好人，且三号是好人。三号这发言滑得很，我觉得他有可能有身份，所以不想跟你多聊，好吗？暂时这样。我这一轮大概率是直接出九的，那么出九读八，如果八发言不好的话，八发言好，那么留着下轮再看，毒药不急，对吧？八号这张牌，希望你好好反应，因为你井上也做了悍跳的动作。至于我们两个，那我们不退，我们又没跳冤家了，这个怪不到我们头上，好吗？只是不退而已。过。这边六号发言，六号是叫好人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上票给一票九就打成狼了。有没有逻辑？有没有逻辑？有没有逻辑？当你五号发言之前，三号、四号说他们觉得二象是张冤家牌，对吧？我怎么又倒过了？你们在说什么东西？到你五发言，你五也说二象是张冤家牌、啊，二的心路历程比九饱满。你说九，你们而且前置位点评，井上点评说什么？九是九是一张炸身份的牌，有可能疑似炸身份的一张牌。那九如果是狼，没必要去刚了，因为井上一波山洞打下来，对吧？九已经跳不过这张二了，九是狼就退嘛，干嘛送出来打？是这个道理吧？就说我是查杀八的，九刚的，我不要警徽的，我就要跟二刚的，对吧？那我想了，九是不是一张发言差的预言家牌？且井上大部分人都站边这张二号牌的，那应该是如果大家都是好人站边这张二的，或者说是我先不排到井上倒钩的问题，我说大家如果举个例子，大家都是好人站边这张二，觉得二发言好，觉得自己站了真的预言家，那是不是井下牌多了？我六一张好人牌，对吧？那十号、十一号，对吧？还有这张井下的一号牌，是不是开很多狼，对吧？那是不是九可以吃警徽？那你是不是要牌井下都去打倒钩了，对吧？我一张六号牌去冲空了，是不是要这么说，对吧？因为我觉得因为九这么刚着去刚这张二号牌，且大家一圈发言下来，井上的都觉得二号牌上张预言家，那我友情票也要出张九啊，对吧？我觉得九有可能像是一张预言家牌，对吧？但是我现在不定义九到底是不是真的预言家牌，因为八号还没发言，对吧？我想听一下八的发言。好吧，我觉得验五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因为到你五这边的话，因为你五是强占这张二的在井上，对吧？那如果九是个狼的话，验你这张五，你五也疑似倒钩狼，我觉得验你五没太大问题。好吧，我六是张好人牌，反正今天你们就算认九是狼，六九双六七先出九，明天我再接着表选，没有关系，对吧？那你五没地方赌也没关系，对吧？我六买这样赌，对吧？因为我自己举的票，我自己买单。过这个游戏要是二五双狼怎么打呢？你告诉我，我觉得如果二五双狼九是个预言家，这个游戏怎么打呢？因为九跳的那么差，何必出来送呢？对啊，我打半个游戏的，所谓的就在我后几位发言，那么我听听八的发言。如果九是个黑狼王，他今天带着任务上井，为了开出这一枪，那何必去查他这个八呢？为了给这个八做身份啊。那如果九可以带到一张狼牌，就带到这是黑狼王牌的话，那我觉得有可能把这个，反正九是出来送的，可以查查自己狼牌牌，被把这张八身份就做高再说嘛，对吧？那如果八不是个狼，那九也得。我他妈九的发言已经。标准失败悍跳，不像是那种势必要抢到警徽带着任务来上警的，所以就觉得蛮奇怪的。这游戏这么简单的，我不懂，听听八九的发言才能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我觉得四六九三张狼牌一定是定了，这张五我真不知道，因为你这样我没有告诉我，这人九底牌如果是张狼枪枪，我白天把他防对在台面上的时候，他把预言家翻了，预言家的警徽都没有。
是不是这样？但是你张五，所以你不管不帮我排这个东西，你要出这个九，在你眼里你说六一定进张王，九一定进王，那就先出这个六，是吧？我告诉你，四底牌一定是张王牌，他的视角已经完全变形了。我在前置位查杀他，这张牌只在查杀我。二往十丢，井下丢了张清水牌，在你的视角中应该是什么？你偏向于降边这个九，因为说你告诉九，你说你九不退水的话，我就降边这个九，九不退水我降边这个二。视角是完全错的，因为在你的视角你被我查杀，这张九是来救你的这张牌，他查杀了我，你起来你应该告诉我你降边这个九的情况下，那九如果不退水，那就是打我们二八双了，因为这个二是来救我，是不是这样一个道理？所以他的视角完全变形的，好吧？我四六九三张牌一定是定了的，我觉得警卫的不要去改，就练练身图，就练这张五，啊，因为七的发言机制也不好，他跟我聊了，不知道先定，因为我现在只能打三张王牌，这人可以先把这个六出了，六居然他说愿意买这个毒，那他底牌一定拿不起一张黑枪，对吧？这张九为什么能如此淡定？我没有拒绝啊。所以我觉得，因为警贵还是看你，我建议是出这个六，啊，因为这张九实在太……哎，来来来，活人们，活人们刷波一，别睡着，活人们，活人们刷波一，进来的小伙伴先把今天的虎粮叫出来，刷波虎粮。七喜雨啊，那我再按一下，我再按一下，过来，那这个牌很简单。对吧？在我那个八起跳那个，他是我一张查杀牌，他起跳，我想后置位应该不会有人牌在，我没想到二号还要再送出来。那你告诉我，在我发一张查杀牌，我发一个哎，我预言家查杀一张八号牌，我发一个十十一，我你们说我那个工作不保，发言差，我真的不知道哪里。好啊，哎，在我的眼里，八号已经是一张。听听这个九。发一张四，对吧？我就想碰一下四，因为我不要训练他，我只能训练十，因为他发的是一张四，我不知道是会不会老查杀了。因为警上有可能会来啊，那在这个位置我去发验一下十跟十一，我没想到二号会送出来。你们说我换一张，你们说要心路历程，我左右验，很简单，我拿预言家牌都是左右验，验一张八号，八号牌是一张查杀牌。哎，这个游戏其实我预言家我觉得蛮好，已经两次了，二八，而在我眼里，你们前置位我觉得都像十跟十一，因为我的警徽流是十跟十一，十跟十一全部帮我出的，好吧，我反正已经不能再验了，我晚上肯定。不是出我就是要去刀我，这个板子我反而会出发，好吧？是十一，我觉得里面应该会出，过了。九应该在黑枪嘛，很简单，我就跟你说一下这张二跟这张五的关系。如果二是个狼，五是个狼，在五帮二打山洞的时候，这张二抢先发言说：“哇，你有可能是个刀木狼，我往下一定验，对吧？”二是个狼，五是个狼，五静二静静的看着五帮他打三洞，且这张五已经开始开炮打这张六，因为六上票给九，那二为什么要抢先发言？说明二跟五不认识。那如果说这张二是一张狼牌，这张五是张好人牌，这张五已经不知道二他是个假的预言家，他是个狼汉跳的，他也在帮一张狼牌打三洞，已经开始咬这个六号，然后这张二还感觉自己活得不够好，要抢先发言。说五，你这张好人牌，你有可能是个倒钩狼牌。然后呢，这张二，真的吗？来，请大家刷两个挖掘机。让请大家刷几个，对不对？那个叫什么？二的抢先发言。这个、什么导图啊？就是、因为二五肯定不够。来，新来的朋友请刷一个什么藏宝图？对对对，刷点血瓶，刷点血瓶，现在就刷。点开这个下面的礼物菜单，请刷两个挖掘机。我前面说了一下二五。换逻辑思考，谢谢大家的挖掘机。五是个狼是什么情况？哎，这个时候一刷挖掘机，人就会到一千，行不行？他底牌是个狼，他都可以抢先发言去干扰这张五，理解吗？哦，那九号嘛，无所谓什么逻辑不逻辑，他反正就是想出局，对吧？这张六他是这样的，他认为我这张十应该也是狼。真的有人刷血瓶？六六六，我六是好人牌。那十、十一、十二，十二一，他们可能里面开多了啊，这是你的发言，对吧？你这张牌大于零。还有就是，我不知道五号牌为什么要保这张四号牌。五号牌前面发言说了，九是个狼，四一定是张好人牌。其实呢，如果八发了个四查杀，这张九号牌认为八跳的蛮饱满，且先就是第一个起跳，他认为这张八应该是张预言家了，查杀了我四狼队友。所以他果断直接给八发了个查杀，想不到二外这边跳了一个预言家，晾在那里没人管，对吧？
就这么简单，好吧？嗯，这张七号牌说，如果九是个狼枪，他要自己翻牌，所以呢，他给自己狼队友八号发个查杀。那八刚这么久做什么呢？吃到查杀就退水啊，对不对？就这么简单嘛。他还刚到这张五，对吧？这叫什么？这张五，欢迎新来的朋友，就是、像老娘就出来调解一样。这张八他才给我退了水，告诉我八和九是共编的，不可能。就这么简单，以五去定义二就知道了。这张二抢先发言对五的那个谈话，他绝对做得起咱们原价，对吧？我们正在玩面纱，是黑枪的板子啊。十号是原价的金水，我们就不听他发言了。那个一张本局是玉女，我们是玉女七白啊，玉女七白加上黑狼王，就是死人带人的狼队，死人带人的牌。后置位你们发言吧，我听一听。反正我这一轮会赞同八的出这个六，好吧？因为五也打赢了，好吧？就这么简单。过。我十一号发言，就是因为前面说的太多了，就简短一点。反正不是，我先打断一下，问一下一个规则，就是如果骑士骑了黑狼王，黑狼王能开枪吗？可以翻动，可以翻，可以翻。没事，你继续。除了女巫毒以外，都可以翻。对，都可以。就。我先说一下我为什么投票给二号，因为就是说从他发言以后一圈听下来，那么我觉得二号就比九号聊得比较饱满，所以说我上票了二号，好吧。然后的话就是现在一圈聊下来的话都认为九号是狼，那最奇怪的就是说九是查杀的八，但是八不出九啊，这个要出六我就觉得很奇怪啊，难道是我听错了还是什么？我就全就其他我不聊，我就觉得很奇怪。九查杀你八，你八不出九，你要是出六，这我就觉得很奇怪。然后十号也不聊，是不是我听错了，对吧？就我没有搞懂，因为我听的太多，我就听到这个点很奇怪的，好吧？因为我是要保身份牌，我就觉得其他的我也不聊，因为一群人聊的太多了，我就听到这个点最奇怪了，就九查杀八，八不出九，出六。那九号是什么？十号也一起这样，跟他的逻辑怎么？我不知道现在哪个是原价，好吧？本来我是认二号聊得比九号好，所以说认他是原价。现在九查他八了，然后这个八，我觉得我看不懂这个局势，好吧？看不懂这个局势，我闭眼死了，我也不知道。这人的话，我可能会选择弃票，好吧？因为。如果这样排的话，你们九八十都三狼了，对吧？狼查杀狼啊，你哎，他也很奇怪，他是狼的话，他我不盘不下去了，就盘不下去了，我盘不下去了啊。反正如果这样排的话，就七八九你们啊，八九十你们待会再聊聊，有可能是我听错了，好吧？有可能是我听错了，因为我听下来的话是。比较累了，好吧，我也然后大家都要做的事情就这样吧。这个人的话我可能会弃票，我应该再听一下二号，就听二号归票吧，我还是认他是原价，好吧？因为八号就会很奇怪的这个行为，好吧？过了过了。上八号和十号为什么会归到这张六号牌身上？你们觉得九号牌是一张定狼牌，哇，是一张定狼牌，六号牌是一张空空狼牌。可是他，你八号牌也是接到一个查杀的呀，有查杀走查杀，不走查杀傻瓜怎么着？八号牌为什么不说？为什么要说这张六号牌是他不定义的一张牌，对吧？你二号牌就算要打六号牌是一张空空狼牌，也得先试验一下他再给他一个定义吧，对不对？而且八号牌为什么不出这张九号牌？对不对？你八号牌其实是接到一个查杀的，对吧？你为什么不出这张九号牌？你们觉得九号牌是一张黑狼牌？根本你们是想他让他晚上输是吧？其实我这边的话，我觉得九号，我其实信九号牌原价，八号牌已经起得非常好了，好吧？九号牌就给你扔一个查杀，那我只能说二号牌是出来让你这样八号牌的，想要给下拉一波票给了十号这张，十号这张牌是定义的一张牌，不知道是金水还就是真金水还是那个他给狼队友票，但是井下牌挺少的，我只能说他是想要拉一波票的。他警徽流第一警徽流是张一号牌，一号牌没有给这张二号牌上，对吧？一号牌是选择让谁给张二号牌，
这轮的话，除了这张八号牌啊，八号牌毕竟接了一个杀杀，且他没有开人牌，库尔奇是可以去清一下。所以八号牌的话，就视角就很不对，为什么要挥这张六号牌呢？身份不定义，然后你们觉得六号牌聊的也不是很好，那你可以让二号牌去验一下，对吧？十一号，你刚刚说你认二号是冤家，那么十号肯定是一张风水牌，八号牌是十号牌，不是二号牌保下一张牌，那视角应该有九号牌一张，对吧？十二号这边是一张牌，一号牌刚刚压出一张牌，所以情况的话，四号牌说如果十二号不退水，不是如果九号不退水，那就占九号边，我觉得没什么毛病啊，毕竟八号给了他一个查杀，而且八号。这个所有动作都完成了，跳人非常九号你们说他摸八号没有心路历程，左右两边摸，且八号是一张很会玩的牌，摸一摸这个心路历程。八号这边是一张很会玩的，这个的话我想要看他一号供你拉个屎的，一号发现供你拉个屎，我也觉得这个我要归这张八号。一号说过很尴尬，过了这板子一定是站边二号来打的，怎么可能站边九号来打的？这板子我提出两点意见，第一点意见很简单，就是五号牌要保四号这张牌，对吧？你练五号这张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因为五号牌但凡查出来上狼牌，四号就一定是张电狼牌，那懂明白？对吧？但是五号牌是一张好人牌，四号只能说先保半人，也能保人，对吧？我可能发呆了，张叔叔，应该是一张查杀牌，对，这板。板子里面六号牌、九号牌，我告诉你就我回答你十二号的问题，就为什么这一轮要出六号不出九号？因为九号是张狼枪。六号的发言是这样的，他说今天不管怎么样，先出九号不是我的问题，对吧？晚上我确认一下清晰度，这是六号的发